欸，敢会太咸？啊，敢会太咸？要几次？泽城建设公司积极与车主去做一个协调妥处的动作。然后，另外这部分是因为违反建筑法第63条规定，建筑施工场所应有维护安全跟防范危险的适当设备或设施。然后依建筑法同法第89条规定，采处新台币18,000-90,000元的罚款。然后后续要复工的时候，我们会要求要施工计划书并安全维护计划送都发局备查之后才能申请复工。然后另外涉及到施工架倒塌，疑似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的部分也转至我们本市的劳检处去做一个协助。以上说明。他今天因为我们停在这边，对，那无辜受害，他们应该要帮忙，而不是你说。